南东山区的青年农民王惠山，甲当地芳仔农带领着国小的学生来体验蜜蜂文化的课程，让学生囡仔了解到饲蜂的人生，嘛来推广在地饲蜂的产业。 台南市东山区的饲蜂文化是当地重要产业，为了当地学生买当了解，青农王惠山申请文化局社招计划，结合当地蜂农举办一场体验营。我们透过我们在地的学校跟小朋友在做一个互动，然后让他们了解在地的农业跟 蜂产业的相结合。这位青山国小学生，大家拢低头套，来到蜂园内底，我那听老师解说，我那做笔记翕相，大家拢真认真伫咧听，嘛借这摆体验活动，让大家拢会当了解当地重要产业。学到蜜蜂怎么采花粉，然后怎么采蜂蜜，然后怎么把它储存起来。东山区是林荫重要产地，透过实农相关课程，让当地学生有无共款的学习，嘛会当更加珍惜这家的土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品轩。想要跟我一起品味生活中的大小事吗？一定要赶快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